大家好啊！1个多月前，我不是发了一期视频吗？然后说把金钟放到了这个葫芦里边，一共放进去2个金钟，在一块群养，试验一下。然后现在给大家看一下状态啊。其实说是群养，就在这个葫芦里边养了1晚上，发现底部有一小块飞羽，不知道是哪个虫的翅膀被咬掉那么一小块。后来我就把它俩给分开了，一个放在这个葫芦里边，一个放在这个葫芦里边，给大家看一下现在的状态。看这状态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啊。反正放在这个葫芦里边，每天晚上叫的也都挺厉害的啊。这就算是给大家做了一个实验，就是说这个金钟放在一个葫芦里边还是不太行啊。最起码来说，这个葫芦的尺寸是不够的。这个葫芦的尺寸是60左右。63或者65左右的一个尺寸，而这个葫芦的尺寸啊是一个77的尺寸，其实都不算大。后来我是问我们那个虫友说，你是不是就虫友聚会那次你把3个金钟放一个葫芦里边装过去了？是不是你平时养的时候也是分着，把我给诓了你？后来他信誓旦旦的说，他就是3个金钟一直在一块养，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弄的，相安无事的啊。葫芦也没比我这个大多少啊，要说大的话，顶多大那么一点点。因为之前一直是在这种玻璃的生态罐，然后放上干麦片，加上水盆，之前一直这么养。这么养的话，确实寿命挺长的，然后也一直会叫，基本上能养3个月以上吧。今年铁了心了，觉得这样养没什么难度，所以想换了用葫芦养一养试试，给大家分享一下在这个葫芦里边的叫声吧，大家看看怎么样。我觉得声音还是挺大的啊。然后今天晚上也是请教了一些更资深的虫友，他觉得这2个葫芦的器型也不太适合养金钟，可能压一个勺底也比较适合养黑虫。所以的话，我就打算接下来就把这个金钟从这个葫芦里边移出来，把它放到喇子里边养，看看喇子里边的叫声是什么样的，回头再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好的，各位虫友，本期视频就先到这儿吧。以上的这些呢，都算是我自己的一个尝试，希望一些养虫的前辈和高手不吝赐教，在评论区多多留言。好的，各位虫友，再见。